小猪，你要去哪里？爬山。哦，那也不用啊。没有嘛，我们爬山吧？没有爬山，我们为了要赶，他们都是为了拍照。拍照，对，就是要拍照。而且我们为了赶日出，日出是不等人的。就是如果你真的睡过头的话，那你一定是要加紧速度，然后比别人还要快很多，然后就出门，因为没有人会等你。我觉得我是可以的，因为我们毕竟在山屋很黑。那你强调你就不需要了，你像陶家波啊，我那我也可以说哦，我要去游泳。对，游泳。没有，等一下，我有难的地方。然后泳帽戴到这里有没有？有那个氧气筒。来来来，先来，先准备你找出你的东西，把我东西都拍好，可以的。你要先化妆还是先换衣服？我要先擦化妆水，然后跟精华，以后我就去穿衣服出来，再擦乳液，因为我想让它吸收，给它点时间。你把你要的摆在那个对对对，好，椅子前面。你看哦，现在大家都学聪明了。对啊，刚有点吃亏。嗯，对，他第一个就比较吃第一棒比较吃亏。大家真的很在乎这个饭局，真的你可以喝到饱哎。这个饭局好诱人。然后都两个都打开这样。你要先转出来。原来讲奖励这件事情是非常的重要，对啊。身为一个客家人，能省钱的时候怎么能输呢？这个先夹在这里好。好啊，来来来，接下来。我不是说跟我吃饭这个饭局，他们是在乎是不要买单，不要买单，因为是吃到饱跟喝到饱。对，这个鞋一看就很。专业，不好穿哦，不好穿。哇哦，还要弄电棒，要干嘛？还要刘海，刘海漂亮。你不是要戴帽子？对，就是刘海还是要露出来，让他弄，是让他弄，没关系，我们就让他弄。我觉得这样很棒，他可能有帽型吧。准备好就说一声。好，小猪你说开始，我们就开始。可以先开几个扣子。你可以全开，没关系，流量可以，流量可以。你裤直接就或者你换，或者你裤子脱一起脱一半。该死坏了，该死坏了。是什么来着？不知道换掉，弹簧刚跑出来，紧张。好，连夹子都在紧张。我感觉是一套的旧衣。好，可以，好，来，等一下。啊，真的哦，裤子真的脱一半了。你说开始就开始哦。一二，开始。好，开始。这是什么？化妆水。吸收。这是精华。好，时间过了10秒钟，十秒了哦，十秒而已，你还有两分多钟，还可以，还有2分50秒，对，你只要换衣服就可以了嘛。嗯，因为我觉得你不要刘海，妆面霜蛮好看，如意好，然后换衣服，很省时间，因为他都要换衣服，对，这都是计划。哇，好，过了30秒了，小猪，不要跌倒啊。我觉得他应该会蛮充裕的，嗯，会选蛮充裕。这裤很紧，哇，挑错裤子了。很紧，是选对裤子，是因为变胖了你。过了1分钟，小猪，那个是有静脉曲张的，是不是有？哦哦，因为这样子脚才不会卡。好快，好了，哇，再过了1分15秒，要来上防晒，对不对？这个就一个就可以用了，而且还润色。哦，加油加油加油！欧银万出现了，对对对。然后呢，那个吸收了，你满意吗？刚刚的包皮，好。而且我过程中我有点紧张，有点热，它刚好吸收的更快，毛细孔都打开了。这个逻辑不错。最后1分钟，最后1分钟。来来来来来，你好，头发，来来来，我帮你拿掉。来来来，等一下，我先把这个弄了。好，它眉毛的眉尾，眉尾。眉尾应该就是只有画眉尾而已。对，我觉得我如果去登山，最近的那一次就是去司马库斯，就不要跟变性娃拍照，就自己他都 OK。我自己跟树干拍照，超美，超美，就这样站在那边这样，然后旁边就是好大的一个弯桩，树干这样子，美。可是旁边有一个拍照，旁边有一个比较的人，然后又这个比较没伤害，对。小猪，他夹两下就好了，他根本没夹，没夹。他头发还是很乱。最后15秒，哇，你这个鞋子，你要不要坐着穿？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。哎，也是59秒，是2分59秒，哎。
还不错哎，其实蛮快的。该防晒的有防晒，我不会晒黑哦。是，我是觉得好像还 OK 啦，因为它其实真的每一道算都有做到。嗯，对。从对我来讲，化妆水、精华液、它就然后防护的哦。对，我觉得它至少保养这一块呢，它都有顾到。嗯嗯嗯。那艾芬老师，我觉得我也卡过了，过。压线过，对，压线过。因为我搞不懂，就刷那么两下的刘海很重要，你对啊，这刘海浪费大概15秒。就是因为我想说，我应该有更多的时间，后来发现不对，就是来不及，那我们就要舍弃一点点我想要的，所以我就觉得那些衣服全部穿完比刷刘海还重要。哦，明白明白，好的，恭喜。